大家好，我是小冉。前天晚上刮大风，刮断了好多树，导致停水停电。我现在冰箱里的东西快要坏了，等一下我去买个逆变器，看看用电动车能不能把冰箱带起来。我买这个逆变器是48伏的3000瓦的。我们先把这个线接上。这红线接这个正极，黑线接负极。然后把这个插头插在这个电池的充电器口，再找一个插座，插在这个插座的上面，然后这个开关打开。绿灯指示就是正在工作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冰箱的插头也掂了一点。看这个红色的指示灯才亮。现在我就把我家另外2个冰箱里的东西全部放进冰柜里。这个年糕放进过年的年糕。这么多东西，哎，
看一下那个冰箱里还有没有东西。剪刀手印好。好了，我把东西都放到这一个冰柜里了。到时候我再试一下，看那个